世界最离谱的10大交通工具，机械蜘蛛只能排第10，第1名曾被央视报道，土的掉渣却看懵老司机。提到交通工具，你是不是马上想到2个轮子的自行车、4个轮子的汽车，或者天上飞的飞机？这些都太正常了。今天带你看的是地球人脑洞大开的极限操作，从能像蜘蛛一样8条腿爬行的钢铁巨兽，到挂在100米峡谷钢索上时速80公里的空中校车，还有长得像车祸现场却能合法上路的倒挂金钟车，每一秒都让你怀疑人类到底是怎么活到现在的。本期就跟着环球之最一起走进全世界10大最奇葩交通工具，一个比一个目瞪口呆。期待您的订阅和按赞。第10名，巨型蜘蛛机器人。你见过骑着蜘蛛上街的场面吗？这不是玩笑，也不是 CG， 而是人类真的做出来了。我们在视频中看到，一位骑手坐在中央控制台，仅靠2手操控液压杆，就让一台8条腿的巨型钢铁蜘蛛机器人在地面行进。我们可以看到机械腿依次踏地，步伐沉稳，金属齿轮轻响，慢慢抬起落下，整台机器一步一步以蜘蛛的步态前进，有如钢铁爬墙虎。它能转向、前进、后退，虽然速度不快，每小时顶多2公里，但视觉冲击力拉满。8条金属腿轮流抬起落下，就像慢动作的哥斯拉在散步。这只能走、能转弯、能载人的巨型钢铁蜘蛛机器人名叫 Mondo Spider， 是由一群来自加拿大的工程师和艺术家合力打造而成的。它高约 1.5 米，跨度可达 2.4 米，重达730到1600千克，全身钢铁打造。最早使用的是汽油发动机，后来被改成了零排放电动系统。整个机械结构模仿真实蜘蛛的步态原理，用的是一种叫 QN 连杆的高阶机械结构，不用程序编程，光靠机械设计就能让每条腿都像真正的蜘蛛腿那样协调行走。Mondo Spider 最早是为了参加一档艺术展览而打造的，结果他在节目上一出现，立刻就引起轰动。从艺术展到科技节，再到电视节目，他走到哪儿，围观群众就跟到哪儿，拍照的、尖叫的、跟拍视频的。后来还被带到 Maker Faire 科技博览会与电视节目亮相，连美国教育部长都亲自试驾过。Mondo Spider 不只是蜘蛛机器人，它是一台行走的机械与幻想的混合体。它让人相信，哪怕是蜘蛛，也可以被人类打造成艺术和科技的结晶。在展会现场，它一步一阵，路人争相合影，连小孩都说：“我以后就要骑这个上学。”第9名，高速钢索滑车。说到上学，你每天上学怎么去？而在哥伦比亚的深山峡谷，有一群孩子，上学方式直接拉满难度系数，他们是坐钢索滑车去上学的。这不是比喻，是真实。画面里，一座深约200米、宽达800米的哥伦比亚峡谷里，没有桥，没有公路，平民家庭的孩子们每天上学不是走崎岖小路，而是依靠一个简易的钢索系统，乘着滑车从一端滑到另一端。这个滑索系统并不像我们想象中的现代化设备，反而更像是一个手工制作的装置，悬挂在2座山之间。孩子们需要用力拉动滑车，借助自身的重量，才能让自己飞速滑过峡谷。它不是游戏，是生活。孩子们每天滑一趟，速度快达每小时80公里以上，不夸张。这是他们的天空校车。视频中你看到他们一个个稳如老司机，从出发平台修的滑出，金属风的呼啸声，峡谷的回音，以及下面一闪而过的河水，构成了他们的上学日常，连路人都看呆。这小孩真大胆，但他们怕吗？几乎不怕。这条滑索每天重复几十次，几十个孩子在上面来回穿梭，他们早就适应了这种重力加速度的上下学方式。最关键的是，这不是一个孩子在用，是整个村在用。几十个学生每天来回滑2趟，从小学到初中，10几年如一日。要不是记者实地拍摄，谁都不敢相信这不是表演，而是通勤。每一次滑行其实都是一次生死考验。峡谷2端之间并没有任何安全设施，一旦出现意外，后果不堪设想。然而在这里，孩子们已经习惯了这种飞行方式，他们中有些人甚至是在年幼时便开始使用滑索，每天都用这种方式上学和回家。对于他们来说，钢索已经成为了他们生活的一部分，尽管它危险，但却是他们唯一的选择。第8名，鸭子船。在电影《一出好戏》中，徐峥和王宝强一行人出海时开的水陆2栖大巴车，一定令你印象深刻。你可能觉得
那只是电影里虚构出来的一种交通工具，但其实在现实世界中，这种水陆两栖车是真实存在的，而且它还有个可爱的名字，叫做鸭子船。鸭子船最早起源于2战期间，当时美国军方为了便于在海滩和泥泞的地面上快速运输人员和物资，研发出了这种独特的交通工具。它的设计灵感来自于军用的两栖车，配备了强大的发动机和轮胎，能够在陆地上行驶，又能迅速变身成船只驶入水中。2战后，这种设计逐渐被民间接纳，并演变成了如今我们看到的观光鸭子船。如今，鸭子船的应用场景主要集中在旅游业，尤其是那些拥有湖泊、河流或海滩的城市，例如在美国的波士顿和奥兰多，以及德国的汉堡等城市都可以见到它。从市区的街道上出发，穿行在繁忙的街头，接着驶入平静的湖面。随着船头渐渐平稳地浮起，游客们可以尽情欣赏水面上的美丽景色。在陆地上像公交车，在水面上像游艇，游客在上面呱呱大叫，司机只要轻踩油门就能飘进湖中央，一车多能，上岸不误正事，下水也能兜风。不过，尽管鸭子船看起来非常有趣，但它也面临着一些挑战。由于水陆两栖的独特设计，鸭子船的维护和运行成本相对较高，尤其是在需要经常更换橡胶轮胎和定期检修船体的情况下，运营方需要付出更多的精力和资金。但这也并没有妨碍鸭子船成为许多城市的一大旅游亮点，特别是在节假日或旅游旺季，鸭子船的乘坐体验几乎成了人们不可错过的项目。你看电影一出好戏，头10分钟就安排车进海的设定，其实是很懂鸭子船操作逻辑的，因为这车本来就能下水，而且还真飘得动。所以说，电影并不是离谱编剧，而是一个隐藏得很深的交通知识普及片。它提醒我们，坐公交前一定要看底盘，你以为是通勤，说不准导演会安排你出海。第7名，空中自行车。你以为自行车只能骑在地上，那是你没见过今天这台车。它长得像摩托，飞得像无人机，听起来像科幻，但它真的能骑。今天带你认识传说中的 Scorpion 3悬浮摩托，又被称为空中自行车，是一款由俄罗斯公司 Hoversurf 研发的载人飞行摩托，是实打实的黑科技交通工具。它有4个大螺旋桨，骑手坐上去后一拧油门，呼的一声，人车一起飞了起来。没错，是真飞起来，悬停、加速、转弯、滑翔，全套动作行云流水，完全是现实版的空中追风少年。这玩意怎么做到的？简单说，它是把摩托车和无人机狠狠按在了一起，4个风扇提供垂直升力，驾驶系统全靠电控平衡，整车重100多公斤，却能把人拖到2-3米高的空中。你骑上去的那一刻，不是踩着地面，而是踩着风。而且Scorpion 3号称人人都能骑，它不用飞行执照，也不用机库起降，只要你胆子够大，头盔够硬，就能直接人车合一，在操场、公园、空地来一场空中飙车。不过友情提醒，别看它飞得潇洒，那是真风大，手没握紧，头没戴盔，分分钟让你从飞行员变成风筝选手。最夸张的是，它还能悬停，下面观众看的嘴巴都合不上。这玩意不仅仅是代步工具，更像是未来科技的移动广告牌。一句话，轮子不重要，拉风才是核心配置。想象一下，不远的将来，我们不是骑车去上班，而是飞着去打卡。如果说自行车是地上的优雅，那 Scorpion 3就是天上的狂野。第6名，倒过来的福特。你有没有见过一辆翻过来的车还能合法上路？今天就带你见识一辆真正把翻车玩明白的奇葩交通工具——倒挂版福特 F150。这辆车长得像是刚刚经历了一场严重车祸，4个轮子高高朝天，整个车身倒置。但别误会，这不是事故现场，而是一辆可以正常上路的定制车辆。它的制造者叫 Rick Sullivan， 是美国伊利诺伊州的一位修车师傅。他曾在修理一辆翻覆的福特 Ranger 时，突然灵感爆发，要是有辆车天生就长这样，岂不是天天都像刚翻车？于是他花了6个月，亲手打造出了这辆上下颠倒的骑车。说是福特 F150， 其实它的底盘是1991年款的福特 Ranger， 动力系统和传动装置都来自它。而上方那个倒着的 F150 车壳，是他从一辆1995年的旧卡车上拆下来的，再完全反着装了上去。更离谱的是，那4个朝天的轮子不是装饰，而是真的会转的。他甚至特意给这辆车上的牌照，车牌号写着
Freeport， 意思就是翻过来了，它能在美国合法上路，警察见了都笑着挥手，路人天天围观。最神的是，整辆车造价还不到$6000，一边开车一边自带热点话题，哪怕油门都不用踩重，回头率也是100%，它就是一辆彻底颠覆你三观的倒挂版 F150。第5名，水下滑翔机。你可能听说过电动滑板、飞行背包，但你有没有见过一台能在水下带你飞的神器？今天要介绍的就是号称潜水界特斯拉的超新潮玩具——水下推进器，也叫海底滑板 （Diver Propulsion Vehicle）。简单点说，它是潜水专用的水下摩托，只要你双手一握，它就能带着你像美人鱼一样在海里自由穿梭。别看它体型小巧，推力可一点不弱。这小家伙配备双电动推进系统，最高时速能达到每小时5公里，快得连热带鱼都赶不上。无论你是浮潜、自由潜水，还是在水下耍个帅拍短视频，它都能给你带来十足动感。更酷的是，它还支持安装运动相机，一边冲浪潜水，一边拍大片，轻松拿下朋友圈高赞。你想拍鱼，想拍珊瑚，没问题。它的推进系统稳定又省力，完全不用你扑腾，就能把镜头稳稳推进最美海底。想知道它到底怎么玩？你只需要跳进水里，双手握住两侧手柄，轻轻一按按钮，推进器就像水下的飞机螺旋桨一样开始运作，带你一头扎进海洋，飞驰过礁石，穿越鱼群。下一秒，你可能就发现自己成了全海滩最靓的仔。而且，它小到可以随身带上飞机，重量只有2到3公斤，放进行李箱毫无压力。只要背上它，你就自带水下神力，立刻变身潜水界钢铁侠。更重要的是，它对初学者非常友好，大多数水下推进器都设有多档速度调节、安全锁、儿童模式，不用担心误操作，连小朋友都能轻松玩转。所以，如果你已经玩腻了沙滩、冲浪、香蕉船，那就试试这个真正反地心引力的水下黑科技吧。第4名，8轮轿车。4个轮子的轿车早就不稀奇了，6轮的越野车你也许见过，但今天这台车直接把轮子堆成了楼。没错，你现在看到的这辆车是一台实打实的8轮丰田轿车。别怀疑你的眼睛，它不仅能开，还能合法上路，关键是它还挺帅。这台汽车的本体其实是丰田 Vios， 也就是我们熟悉的小型家用车，但它遇到了来自印尼的改装大神 Ronnie Gunawan， 结果直接被施了变轮魔法，后面直接加了6个轮子，还是3排堆叠，左3右3，整整8只轮胎像展翅欲飞。你可能会问，为什么要加这么多轮？好问题，因为帅啊！这车的存在理由就是2个字：吸睛。从技术上讲，这不是单纯贴个壳搞笑，车主可是认认真真的焊了钢结构，调了悬挂，甚至连刹车片都装上了。更离谱的是，它不光轮子多，连门也不走寻常路，直接改成了欧翼门。打开那一瞬间，根本不是下车，而是像走秀。那这辆奇葩的轿车真的能开上路吗？这辆8轮轿车真的能在街头跑？虽然转弯半径感人，刹车距离也有点犹豫，但人家跑的不是速度，是态度。走在路上，所有人都停下来拍照、录像、合影。开着车的人走哪儿都像开着一场个人演唱会。这台车没有越野性能，没有极速体验，也没有油耗经济性，但它有一样东西，让你成为街上最靓的仔的勇气。所以说，汽车可以是代步工具，也可以是个性表达。这辆8轮丰田不是改装，它是艺术，是态度，是马路上的社交媒体发动机。第3名，水上单车。你可能听过轻功水上漂，但你见过骑着自行车在水上滑的吗？今天要介绍的是一台让你在湖面上骑行的黑科技神器——水上自行车。别怀疑，只要骑上它，你就能在水面上优雅前行，像李逍遥遛弯一样稳如老狗，真正实现水陆两栖人类的梦想。水上自行车的设计非常简单，下方是浮筒或水翼，上面是一台踩起来像普通单车的装置，但它的功能可一点都不普通。有些款靠螺旋桨推进，有些则搭载水翼系统加电助力，像是海上的公路赛车，滑行速度可达20公里每小时。这已经不是骑了，是在飞。来点画面感。清晨，你穿着泳装，推着这台小白车走进湖水，脚一踩，前方激起一道轻盈水波，整台车像船一样漂浮，却又能随你指哪打哪。对面的皮划艇小哥都看傻了眼，自行车还能玩出这花样。更厉害的是，这玩意不用驾照，也不用加油，
只要你会踩车，就能上水撒野，想悠闲地沿着湖边骑一圈，想和朋友来一场水上追逐战，甚至你还可以装个运动相机，来段骑车追鱼大片。别担心安全问题，水上单车设计得非常稳，哪怕你在湖中心转个圈，它也不翻。浮筒够宽，水翼够稳，适合老少皆宜，就连小朋友骑上去也能玩得飞起。目前市面上的主流款有2种，一种是普通人力脚踏型，轻巧便携，适合休闲娱乐；另一种是高端炫酷的电动水翼款，比如 Manta 5 Hydrofoil， 分分钟带你在海上起飞，它是玩水方式的终极升级版。第2名，风力自行车。这台车挂着白色风帆，在海边一骑就飘，风一吹，整辆车就像被上帝用手推着走。它的名字叫风力驱动自行车，也有人亲切地叫它风之骑车人。你仔细看视频，这车前头一根高杆直立，顶上挂着整整一张帆，海风一来，骑手双脚轻踩，风帆一扬，整辆车就像插上翅膀的自行车，唰的一下飘出去了。它结合了3种动力系统，风、脚和电。风来时靠风，风停了还有电助力，实在没风再老老实实踩，堪称环保界的能屈能伸。它的风帆不只是挂着好看，它能调角度，还能收放。想提速，把帆调成迎风角；想减速，侧帆收一点。风大风小都有对应的骑法，简直是帆船思维搬到了自行车上。你说这玩意实用不？如果你住在风大的地方，比如海边、草原，它就是你上下班的代步工具，又环保又省力又拉风，关键是回头率爆表。走在街上，不是你骑车，是大家看你骑船。而且这一帆还能拆卸折叠，骑累了收一收，想秀一把就升起来。你甚至可以边骑边听海浪，边吹风边拉风。当然了，这东西也不是万能的，风帆和支架加起来让自行车多了不少重量，遇到逆风或者没有风的情况，反而成了风阻加重机，还不如普通自行车轻松。而且风帆得好好收着，不然就成了移动的风筝，被风一吹分分钟飞起来。这台车让你体验一把骑风而行的浪漫与自由。第1名，尼玛。你可能听说过宝马、骏马、草泥马，但你听过尼玛吗？别笑，这不是网络热词，而是来自中国沿海滩涂地区，实打实能骑、能跑、能上央视的泥滩专用交通工具——尼玛。想象一下这样一个场景，你是央视记者，下到滩涂采访渔民，脚一踩，泥巴沾到小腿，蹒跚又滑稽。这时候，渔民们笑着拿出一台尼玛，没错，不是骆驼，也不是网红，但它是真的泥滩专用滑板自行车。话不多说，先上一段尼玛的名场面。那么远，我们要走去吗？有尼玛，尼玛，哎，哪个？这个，这个尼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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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尼玛，尼玛，哎，对，上面是尼玛的路，尼玛的路，有尼玛。以上是一段经网友编辑过的搞笑视频。接下来我们还是郑重地介绍一下这个泥滩专用滑板自行车。尼玛虽然看上去结构简单易操作，可实际上它的工作原理其实一点也不难。尼玛没有发动机，没有轮胎，甚至连链条都没有，它靠的是物理知识以及老祖宗的生活智慧和经验。滑泥不费力，带货不打滑，采访记者都被震惊了。1-2公里5分钟滑过去，都市高跟鞋表示无语凝噎。简单说，它就是单腿跪坐加双手握把加单脚划水，听着像街头杂耍，骑起来像泥地冲浪。这玩意专治人陷泥、鞋丢脚、裤裆炸的滩涂绝境。只要你一腿跪上去，手握扶杆，另一脚轻轻一蹬，哇，整个人就能在黏糊糊的泥地上瞬间滑出10几米，整片滩涂成了天然赛道，快得连摄像师都来不及追焦。再说句实话，这玩意不是给城里人玩票用的，而是咱农民在真实泥滩生活中打磨出来的高效工具。它不止骑得快，还是泥地生存技能的重要一环。尼玛不是搞笑玩具，它是中国人用脚踩出来的发明，是滩涂上的超跑，是没有城市补贴也能滑出风采的硬核智慧。所以下次别再说什么宝马香，真香的是你没见过的尼玛王。这10个最离奇的交通工具，哪一个最让你亮瞎眼？留言告诉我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环球之最每日更新，明天见。